Hello， 我江江，现在赶快订阅我的频道，并且按下小铃铛哦。哎呦，强接受，好可爱的兔耳朵呢！那明明就是猫耳朵，不对，是熊猫耳朵。不是，它是猫耳朵。熊猫耳朵，要不要唱歌？要唱歌给我听吗？它是猫耳朵。好啦，猫耳朵，唱歌给我听吧。要唱什么歌？我唱歌又不好听。不会啊，不会，唱歌很好听、哦、唱歌好听的是那个医护局的那个阿晴，好不好？他之前是歌手哎、欸，他之前也唱过给我们听的 啦。不要，人家想听你唱歌啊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我要听煎熬啦好啦。不会啊，你声音很甜哦，来唱歌给我听吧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来了！你是谁？我是五花马，把它推下去好不好？可是我不知道唱什么，我随便唱哦。随便唱啦，你唱什么我都觉得很好听啊。不要讲干话。把它推下去。不要！它旁边那个很可怕，那熊猫很可怕。北极熊猫。靠北没歌词。可以啦，我相信你可以的。我试试看啦、啊。加油！空荡荡的月台，如秋微凉的海，微风把脚下的树叶都吹开，火车就要出发，催促我快离开。我的心已超载，你不了解的爱，当失望逐渐将一切都掩埋，没想到害怕更真实存在，在沿海地带放出我的爱。你觉得怎么样？还 OK 啊，大好。我相信我们都有该去的未来，不敢在原地徘徊。啊，不唱。太好，拍手！好、哦，给你个评分，周杰伦给你个评分。我把这首唱了。一到十分啦，一到十分，我给你9.99啦。我其实很明白，梦醒了就不再爱，只是还挣扎着不让他离开。紧紧抓着的也都是空白，在沿海地带放出我的爱，孤单也很精彩。我相信我们都有该去的未来，不该在原地徘徊，在沿海地带我远远离开，要更自由自在，不要我的心随着大厅的钟摆，停留在原地感慨。那唱完了不唱？哇，好棒，好棒，耶，好棒哦！我感动的都快哭了。看。你没看到，都已经把北极熊唱到不见了。没关系，我们两个他觉得太好听，他已经在旁边哭了，太好听了，所以要再来一首。无奈我哭泣啊！你看他都被我催眠了。
Like, ride with me if you ride with me. You can slide with me if you feel like 550 on the 5 sticky. Come get high with me, that's a deal, right? Ride with me if you ride with me. You can slide with me if you feel like 550 on the 5 sticky. Come get high with me, that's a deal, right? That's a deal, right? That's a bet, right?